怎么会找不到？诶，怎么不见？不就有？在这边。诶，这个就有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好，那就只能用视窗截取了。今天继续我们的难度。哦，hello。最后一次玩是上个礼拜，连假之前。我在哪里？我要找到。哦，我要走这边。哦，几乎差不多都忘记了。可能是要从下面。想起来，想起来了。这样门就打开了。新香枣子，哦，下一只在这儿。舒适的帽子，果然找到需要帽子。
哎呦，差一点。然后要利用猛击到达最高处。我被吃了！哦，等一下，我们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再一次。太久没玩了，忘记怎么玩了。哎呦，上面应该有一个机关什么的。然后呢？上面有东西吗？没有。这里有什么吗？啊，没有东西。哦。哇哦，吓死我！哦，这可以钻。哦，这里还躲着一个能量球。然后哇，这边等于是隐藏的隐藏地带嘛。不起来，那我只好先跑到那边。哎，哦，好痛啊！哎，我会不会被夹死？为什么？哎呦，差点被吃了！
哎哎哎！太久没玩了，想一想看，哦。但我打不到。嗯？哎，有了。哦。接下来往哪走啊？这个地方可以打掉。这边有很多鱼。分裂，光球爆破分裂成三个光球。我记得这一招。欸，奇怪，是我撞他，怎么是我受伤？然后，哎，干！喂！哎，我怎么又被吃？啊！喜欢一天到晚被吞了、啊。等一下，那边有一个。是要训练我怎么用火球的。哎，要大颗的才可以的。哇，差一点。又被压死哦！不行，
这个没办法。想想看，要大颗的，然后喂，啊，好烦。啊！我被吃掉。哎，奇怪，这个好难控啊！哦呦！过不去，烦嘞！我又掉下来了。哎，总算弄到了。这样吃得到哦，好痛啊！
所以，哦，这个地方已经过了。哇，好痛哦！我们会抓到那个，我一次可以召唤三只来打。是要又要用火球上去的。躲藏！至高处，哎，等一下，没有。不会吧，要跟他打哦！哦，不好！等一下啊，太慢了，快点！哇！
哇，这是我第一次一次过关呢、欸，好险好险！终于醒了，睡完了。不会啊，我全身都是荧光，你找得到我的。骷髅鸟哦，它到底是鸟还是？找到了。哦，莫拉是蜘蛛吧？
把这边的东西捡一捡吧。剩下哪些东西？剩下一个光，两颗那个。哎，都上面那个要怎么去啊？那边的应该融化了。结冰的，丢这个有没有办法？啊，哎，是丢这个对不对？哎，有了！我有六块矿石了。啊！哎，没看清楚那个地形。这边的都拿完了，大概就是剩下那边的小光球。空中也可以传哦。没有东西，哎呦。好诶，好，完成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先回村子。
提示人，先随人任尔。喂，真是啊，八个。先随人任。我们去找谁好？这梯子不是给我爬的。哎，这里什么时候有一只？苍蝇熊。这已经没有了。Yeah, higher. Yeah, well, who's the guest? Who's the world? How old? Everything. 哦，这是弃子。种子都找完了耶。跳床。我们卡住了。啊，难不成这个就是三一阵风？不是。咻！飞！重点是，因为下面有一颗。去啊！下面的路好像是通的。啊，我知道了，这样就可以游泳了。喂呜！啊，既然这边都活起来了，啊，这个路都看完了。
你都会有八十五吧？啊，这边的。你去把一些没有看到的、没有探到的地方把它探一下。现在的话，应该可以用火球去探的吧。好痛，这是刺。应该不用就可以破坏掉吧。下去，欸，那这个要怎么进？怎么走啊？还是没办法走啊。有什么办法吗？好像也没有。56这一块没有看到。咦，我不了解。哎，找到一个。
为什么是 98%？ 他从来都没有100%过。可是我看不出来哪个是灰的。这应该是大概的一个数量。这块我就不知道怎么办了。怎么没办法传送？还有一个往上的，进去这边试试看，看有没有路。来了。看看，上去这边，上去，果然我就知道，
拜！哦，好。好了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再一次。会上去，奇怪，他是不是越来越难了、啊？Oh shit! No! No!为什么没有上去？哎、欸，你跳出去了。赢的话就要在前面拉开距离。No， 我要踩到刺，好痛好痛！哎哎哎，不要不要不要！哦，中间那个好难呐、啊。
不能跳钱。好痛，我都快过了。跟时间赛跑，这个最吃我的心脏了。啊！直接啊！来 ，again again， 我一定要赢，我一定要赢。没抓到，唉，但这样比起来，第一个跑酷还比较简单一点。赢了哦，总算了哦，好累，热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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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好热好热！这个下面啊，这边又有。看看，等一下，要不然干脆把那个给完成好了。这边很近嘛，那我们先回去。哎呦，好痛好痛！怎么上去啊？还这样操作呢？知道是要一连串的。哎，你怎么都？这个没追到，
哇操，这一连串的动作才找到啊。也传送，我才不回去嘞。这家伙怎么还在那儿？不能被他那个接下来，他在哪？有个大弯儿，哎，哎，我错路了。我是不是走错路了？
哦，要上去。我先倒，其实有一半以上我不太认识路人。那么接下来就是这边呢，这条哦，对，是这条路。哦，哎，哎，你要到哪里去？
哎，干，差一点。哎。嘿嘿。Oh no, boy! Oh no! 好痛！妈的！好！这里有隐形道路，这样的话，奥奇这边几乎就探完了。来就这边了，我三个都已经拿到了，我可以去那边了。Where am I? 欸？啊？哇，發生什麼代誌？好，可以开门了。
这里是神殿内部，这些可以破坏。我们现在往哪走？往那边，没错。这里有一个摇杆，感觉这边陷阱真的没有，这边是纯粹剧情点啊。哎，好几只哦。少了一大块。还是要下去。
第五个。哦，天哪，这是什么东西 ？Oh my god！ 要跑了，要跑了，要跑了！我操！跑错地方。Oh shit！ 我操！我的！还有多远呢？Oh.
跑得我好痛，手好痛啊！这是哪里啊？风好大啊！哇哦！光是母树微弱。我刚刚从那边一路跑了一圈，怎么一路上来哦？真不容易。哎，这个任务没成功。这里面有什么？还有一个，好像是能量球。通常有铲子就有东西值得挖掘，什么意思啊？有铲子，我们稍微调查一下攻略好意思。Vale, hay un tanguero. 我看一下，查看地图。支线任务街道，往左边走。
会拿到一个钱包，往左边。边，大锅的区域，大锅的我有捡。走错地方了，是不是？等一下，那个哦，是在这边，是不是？我走这边好了。因为其他的宝石什么的都已经拿到了。的话就差那个，这样的话，基本上就是不是就拿完了呢？没有拿完。左边走，它这个是隐形的，是不是？我们看不到。
那我到底还有什么没有捡到？那都是隐形的吗？这个已经拿过了，这个能量核心碎片有了。核心手上有怪异宝石吗？没有怪异宝石，所以。先上个厕所。等一下，第一个点，核心是这边，所以是这里。哎呦！哦，铲子指的就是这个。哦，原来如此，我懂了。毯子底下，哎呦，哦，Mira, y esta roxa,
Putin mia gisa. Oh, mira. Good. 拿给专家。这样就可以回去了。咦？就回到基地跟技能商人对话就可以。技能商人。哦，这可以了。技能商人啊，是他这位。附近可以得到秘密问号。剩下这个，好，东西我也买完了。哎，这边钱也花光了。哎，这里有一个家，新家。
哎，没上去。看一下，香草锅子、帽子，哎，在基地里面。哦，就是一直说自己没有帽子的那个。那是灯笼。这边是哪里？霍林深处。哎，我想一下。墨水沼泽，勒马斯海泉地区。哦，梅林深处啦。嗯，这边会写沃林深处。是摩西族。哦，啊，我掉下去了。哎。视线给谁？回基地。上面那个幽光到底？上面那个。到底有没有办法拿到？呢？
像这样子我也上不去了。哦，我想到了。我又没有办法再用这个，哎，不是，对，就这个。哎。没小哥哥没办法。哎，没办法。对，这个要怎么拿呢？我的这个，我真想不到是怎么这个。不晓得。总之，我们先把这个拿回去。他戴了一个帽子，好可爱哦！线不是在这吗？奇怪，丝线等一下，我现在的东西是
蛛丝线拿给光之池的钓鱼墨迹哦，拿给钓鱼猫。小型望远镜，然后望远回到基地，基地交给技能商人上面的杂草，谁？技能商人，好，拿是说拿给，是说的是莫塔吗？哦，拿到水壶。接着到狂风沙漠去找他，对吧？哎，看到别的东西。将石碑刊入地图石，地图石在哪里？往左边一直走，往左边走，一直走到尽头，这里哦。基地商人可以得出地图石的用法，所以要回到基地。
超级，因为都可以重击，都可以升级啊。详细资讯，往左边走，一直走到尽头，会看到一个石碑，将得到的地图石。可以从地图商人得知，那他的位置是位置在、哦、这里，原来如此，走吧。哦，在这里面哦。所有的秘密都标注在地图上。我漏了不少哎、欸，这边也一个，这里有一堆，这个我还是不知道怎么拿。哇，没想到我漏掉这么多东西，就唯一捡干净的就只有这里。好，我们先从这个开始。杰出贸易商，这个怎么地方要怎么捡？哦，马上就遇到第一个难题。
哦呦，喂，进去啊！是我要查圣灵之光的矿石位置。哦，在这里。搞定。上面。哦，所以接下来我们要把所有的矿石全部找回来。我看一下。捡到，这上面拿到了，这里也有一块。What？ 这边没有，这什么地方？没有，这搞不好是要上去，然后打到这边来的时候才会有。哇，我漏了一堆呀、啊！这个上面有一个，还有一个精灵之光在下面，我们到下面去。啊啊！
啊，这边可以融化，对不对？二三 ，nice。OK， 雪地清干净了。接下来是接下来就是这个传送门的问题了。哦，果然这边有一大堆东西没清干净，要不然。怪事儿。这个点到底是哦，这边。我靠！我在下面，这边没有。我现在在。Ouch！这边有一个。
等一下，糟了！啊！好痛！哦，原来如此。啊，想说那边是不是有路？哦。三矿，怎么都不见了。你去拿这一块。不要来去。现在回到基地。怎么爬上去？有了，很快了。再来是这边还有一个能量。
这是哪里？水，那就表示在这儿喽。哦。Nice. Okay, next.水底，这是其中一个，已经有了。哦，哎，我要出去，哎，靠腰。为什么找不到路呢？它到底在哪里啊？还是说其实根本不在这一块？啊，是在这边哦，哦，了了。我看看，整个地方都有。
哎、欸，怎么会？呀，哦啊，好痛！下来，在这上面，你要用一个风。咦，这风太大了。好痛啊！啊，另外一个就在那下面。然后就都有了。这边给船吗？可以耶。所以传送，哎、啊，我直接卡在那边。不错啊！哇吼！找到了，你看楼上的。后面什么都没有，那就是从上面了。
哦天哪，又要来一次这个。那就，no， 太困难了吧。赶不及了。No！ 你怎么会撞到嘞 ？You idiot！You can do it. Oh, 好痛哦！这样换来的。Oh, 好痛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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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最蠢的玩法了。哇，对，这是隐藏高手呢，这个要怎么玩？这边也没有。这边就打完了，接下来就是这里了。这里要怎么打？东西到底要怎么弄？我真是无法理解。好像找到了
这个时间也太短了吧。这哪来得及啊？4秒钟，这是要操控熟练度的。有什么好办法呢？那可以进沙子里吗？不行。这附近有没有螺旋形生物啊？没有。哇，这个要纯粹靠手速哦。所有的宝石了。OK， 那我们今天就开到这边，附近的东西我们全部都拿完了。那么下一集我们就要准备去新的地段了。我的手酸死了。好了，今天就开到这边，谢谢大家今天收看，拜拜，我们下面明天再见。